大家好，今天是2月16号，今天来为大家带来三只呢，我觉得蓄势待发的马股。第一只就有我们的 Sapura Energy Berhad，代号是5218，它所属的领域是 Oil and Gas，也就是汽油气行业的股票类型。那在今天2月16号呢，它的收市价呢是在0.135，起了个5分钱。或者是3.858仙，而且今天我发现到它慢慢的爬上来了，从那一天的2月9号0.12，然后收在0.125呢，慢慢的已经爬了1分钱，虽然只爬了1分钱，但是它的交易量不停的在增加，所以我相信短期内可能会有一股炒作的风会炒起来，至少可能会到0.15。但是这买卖致富哦，要记得就是这一个公司呢，其实52周新高呢是在0.25，然而52周新低是在0.06的。但是这家公司的手上的净资产每股达到0.58，而且相信大家也知道，这只股呢其实做了几次的 right issue，以前也曾经到过快多钱，在几年前。所以我相信很多人都住着套房的，如果你是在很高的价位买进的话，现在呢，油价慢慢的复苏，对这间公司其实是有很正面的好处，但是而且再加上最近这间公司呢也获得了一些合约，其中呢它在2月10号的时候就宣布了。拿到了几个比较长期的合约，比较长期的是拿到了一个阿拉伯公司的 Saudi Aramco 的一个合约，然后呢，这个合约呢是长达了9.5年，而且是从2月1号就开始了，所以其实这一个合约在长期来说是对这间公司是有非常非常好的，也就因为它的合约是9.5年，所以它的整体的 sales 呢会不断的持续稳定增长。那这六项合约呢，都是属于工程或者建筑的合约。第一个就来自沙地阿拉伯、泰国、大马，还有最后呢是一个来自汶莱 （Brunei） 的一个钻孔工程合约，也就大概都是钻油台 （construction） 类的一些合约。这个合约总价值是18.5亿，但是管理层并没有进一步的比较分析，进一步的说明多少钱会在今年完成啊，这样，所以其实我们也是期待着它的季度的业绩公布的时候，我再为大家带来更加详细的消息。但是呢，有一些投行，比如说丰隆投行 Hong Leong Investment Bank 呢，就给了一个目标价是15仙。所以我觉得呢，短期是可以关注这一只股的，毕竟现在油气行业是比较火热的，很多油气股都已经慢慢的炒了起来。所以我相信 Sapura Energy 呢，也有希望是有这个机会炒起来啊。而呢，第二只股呢，我们会看到的是 XOX，股票代码为0165。今天呢，在2月16号，它的交易量已经有着一些些的增长了。然后呢，它也起了一个1分钱，起到了0.09，或者是起了12.58仙。这一只股呢，其实是一只炒股，也是一个仙股来的，而且它的52周新低呢和52周新高是有很大很大的差别。52周新高呢，它在0.395，52周新低它在0.01，也就是1分钱。然而这家公司是做通讯行业的，所以呢，这一家公司其实通常都是短买啦，短线投资可以啦，千万不要长期，因为这家公司的那股票还蛮不稳定的，是如果你是逢低买进，然而高卖的话，你很有可能在短期内赚到钱。但是如果你可能是在2毛、3毛钱或者0.395在最高峰买进的话，其实以现在的价格来说，你已经亏了很多。所以这一只股呢，我会介绍是因为我发现到它最近有在操作，有人在操作啦，所以我觉得你们值得去看一下这只股。然而，如果你们觉得你们想入场的话，
我是觉得还算可以的，因为毕竟它最近交易量开始慢慢的回来了，而且我也看到它的蜡烛慢慢的有在往上升，所以其实我觉得你们可以去 monitor，也去看一下这只股未来的前景会是如何的。那对于 XOX 呢，这一只股呢，它其实最近有一些动作，就是它买了一个 Cheetah 7209一个消费股的股权，大约为29.43的股权。然而收购了这一个股权呢，其实公司是觉得它收购这家公司的股权可以为这间公司带来更好的更好的赚幅，而且他觉得捷豹呢，这间公司这种消费股呢，对他的公司会有正面的影响，所以其实这也就是一些他的周边一些新闻，但是这只股呢，其实是没什么基本面的，因为过去过往的记录呢，它都以亏损为居多，所以买它的话要快买快卖那一种，就是你不要一直 hold 久久那种，这一只股不是那么适合长期投资的。而 XOX 电讯呢，这只股也会在这个月尾，最迟也就是2月26号星期五的时候，它就要呈上它的季度报表。所以到时候如果季度报表，因为它最近有买了一个是它的子公司，就是关联的有 related 的 company，是那个 DGB，而且 DGB 最近股票的表现也是不错，所以其实我们拭目以待它这一个月会出的季度报表。如果它的季度报表突然之间转亏为盈，也很可能让这间公司的股价飞上天的。当然，还是很重要的一点，就要通知大家去，这一只股真的是不是那么的稳定哦，就是低买高卖就好，不要千万不要觉得要收长期，比如说一年呐、2、3年、5、6年呐、如果有赚到就放吧，因为这只股并不是过以往的记录，并不是那么的理想，它不适合长期投资者的。那现在到了第三只股，它是 Dsonic 5216，今天收市的时候它是起了0.045的，也或者是8.918仙，收在0.55的价位。今天为什么我会特别说这只股呢？因为今天它的 volume 跟价钱价量齐升，而且它已经睡觉很久很久了，自从它 bonus issue 到现在，一直股价一直来回徘徊在4毛8到6毛钱，这个已经浮动了很久。然而，它最近有一个事例，就是它竞标一个移民系统呢，它的合约没有拿到，所以这也让一些投行调低了它的目标价。就有一个投行，也就是兴业投资银行 （RHB Investment Bank） 呢，原本是给予它9毛8的目标价的0.98的目标价，但是因为它失去了那个移民局的那个系统呢，所以他们调低了它的目标价至6毛2。然而，他们也是觉得它还是可以买入的，因为毕竟这间公司是有赚钱。而且他很多合约都是虽然是属于政府的，但是他们是凭实力拿到这些合约的。然而呢，管理层 Datasonic 的这个管理层呢，他非常有信心可以赢得 iCard Solution。iCard Solution 呢是一个外劳的一个 card 的计划，因为其实 Datasonic 这间公司是做一些我们 IC 马来西亚 IC 上面的晶片，他拥有着非常多年的经验了，所以他觉得他非常有信心可以也赢得这个 iCard Solution 的。所以呢，其实这一间公司其实它有它的利好消息，但短期内呢，我觉得它应该有机会触碰到6毛钱，或者是会再收低，因为这间公司的股价一直还是在徘徊上，无法突破点。但是我觉得值得注意的是，因为今天它的那个交易量，还有它的交易价格一直创新高，所以我觉得值得留意。所以这就是2月16号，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这三只值得关注的股，但是没有买卖建议啊，只是觉得，诶，这三只我觉得还蛮值得大家去留意一下的。如果你有任何疑问，可以在下面留言。如果你喜欢我们的影片，请按赞、订阅、分享，谢谢。